时隐立誓，此生不作乐，不娶妻，不返尘世，不戴皇冠，终生侍奉神明。从今日起，你便是我的师傅啦。师傅一个人会孤零零的，不过从现在开始，就由我一直陪着师傅啦。我仍是面劫在心，为了他人命都不要，你该不会是喜欢上他了吧？动了尘心。若朱颜还纠缠不休，为师可以帮你出手。我想成为一个杀毒的魔师，我师徒二人的情分，所以是到底是做错了什么？我恨你！虽然说龟邪会灭亡空桑，可天意难逃，你为何宁可相信预言，却不相信我？预言一定会成真。是你杀死了我的爱人，就这么爱他吗？我要杀了你！我死了，你会难过吗？人生世事海枯。